雾化做得好，咳嗽咽痛没烦恼。在家里可以准备一个杯子，加上热腾腾的白开水，放上少许的盐，这个盐具有消炎消肿的作用。然后对着杯子呼吸，吸气，这样热气就感觉舒服一些。因为咽喉最喜欢湿润，所以用这个方法是经常可以在家做，也可以做简易的雾化。这种适用于我们的咽喉疼痛、咽干、咽痒、咳嗽不止。